们有好几个目标。第一个，可以吗？这个第3个，再来是 Angry Bird 第2个，嘿嘿嘿。好，哎，可以顶到了。顶到了呢，好像比较不美哦，抓 Angry Bird 呢。Angry Bird，你想抓这只？是 Totoro 一次啊。看到吗？里面有一只小龙猫。你觉得呢？试一下哦。OK，太里面了一点。Angry Bird 啦。好了，Angry Bird 啦。可以不可以呢？对吧？重心来讲的话，应该要再做左边一点，是吧？洗左找鸡噶啦。哦，哎呀，还好啊。会出吗？会出吗？还要再抓吗？嘿嘿 ，Angry Bird。可以吗？我本来想讲向左一点。对，没有撩到。叫哪一个？多一次不可以就抓那个 Hello Kitty 哦，应该最容易的。牛也是过不去的。那这要白色帽子了。可以吗？还是要再走？下，还是这样子？你要抓头嘛？抓头你就要过左边。出来了。抓头，颈项跟头那边，太右边了。哦。可以吗？可以。抓头吗？可以啊。左多一点点，够吗？OK。下来。这个是 Hello Kitty 版的 Rilakkuma， 看它的帽子，啊。